我是一只鸡，可以喊我粉碎机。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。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？孩子咳嗽就吃止咳药。这个说法是不对的，因为孩子的咳嗽是一种症状，它是一种自我保护的一个反射。针对不同的病因，我们应该不同的去对待它。你像一般感冒的咳嗽，这个是不需要处理的，它都有一定的自愈性。你像有的咳嗽，像鼻炎、扁桃体炎和咽炎这一类的咳嗽，一味的吃止咳药，它是也没有效果，是需要寻找病因。当病因治疗好了之后，它这种咳嗽会自然的痊愈。像有的肺炎引起的这种咳嗽，它是一种排痰的反射。如果有的止咳药，它可以抑制这种反射之后，导致痰液的排不出去，还容易引起一个窒息。所以，针对孩子不同的咳嗽，我们不能一味的去用止咳药，尤其是2岁以内的孩子，是禁用这种镇咳一类的药物的。这里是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，我是主持人段建海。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、全球众多营养专家一致推荐的营养好油金龙鱼1:1:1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早晚2包景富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景富康颗粒特约播出。在收看节目同时，也提醒大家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燕。咱们今天要聊的一种疾病呢，是常见的一种儿科疾病。但这种疾病啊是经久不愈，让很多家长真的是烦心不已。所以我们要请出一位专家，好好为大家来答疑解惑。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湖北省中医院儿科专科主任张雪荣教授，掌声有请。欢迎您。欢迎张主任来到饮食养生会，欢迎您，欢迎您，欢迎您，谢谢主持人。你看，张主任，这个季节啊，我们经常会听到很多小朋友突然一下就咳嗽，是，而且是久咳不愈，天天咳，顿顿咳，让我们非常的焦虑啊！而且一吹风，一受寒，更咳得厉害了，是吧？那从中医角度来讲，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我们中医咳嗽它是一种症状，也是一种反射的一种保护性的一个反应。但是如果久了之后，也会导致孩子一个不舒服。在中医里面呢，它常见的就是外感咳嗽，还有一个是内伤的一个咳嗽。外感呢常见的有这种寒邪、热邪或者燥邪，它与风邪这样的夹杂在一起，侵犯了我们人体的这个肺脏。然后导致我们这个肺，因为肺的中医在里面，它这个宣发和肃降的一个作用。如果这个宣发和肃降作用被这种外邪给侵扰了，扰乱了这种正常的秩序，它容易导致这个肺气上逆。上逆之后，它就通过我们的口、咽这样的部位朝上走的话，就容易引起我们说的咳嗽的这个症状。我也是第一次听说这样咳嗽有这么多类型啊。对呀，那我们就这个逐一的来讲讲这3种类型。看第一个，这个其实听的比较多，因为从另外一种病当中，我们也经常有这种分型。对，感冒是吧？有风寒感冒、风热感冒。那这个风寒咳嗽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怎么讲呢？风寒咳嗽它有它的几个特点，你包括它的痰呢是白的，流的是清鼻涕，对。然后你看一下孩子这个舌苔，它舌质是淡的，然后整个来说就是这样的一个偏淡、偏白的这样的一个特点，好像跟风寒感冒的症状有点相似，好像挺像的对，它是从中医角度来讲，风寒感冒和风寒咳嗽只是在程度上不同而已，其实侵犯的部位都在肺脏，对，入侵的这个途径都是我们的口鼻和咽喉。那风寒跟风热的差别，我们又怎么来区分呢？这2者是比较好区分的。你像风热的咳嗽，他孩子咳出来痰是黄的，对，然后舌质是红的，流的鼻涕也是黄的，然后你看他的舌苔也是这种黄苔，舌质是红的。还有一个症状就是孩子怕不怕冷的问题。是啊，孩子怕冷就是寒的。如果他自我的保护嘛，他穿的衣服会多一点，又这种摸起来又没有汗，所以是恶寒无汗的。有时候孩子还说头痛啊、颈项痛啊，
因为寒邪宿表，导致这种肌理奏服这种运行不畅，他就会有痛的一个感觉。那如果热象，孩子他是出汗的，对，所以他也不愿意穿衣服，他自己会脱衣服的。我们就抓几个关键词哈，你看这个风寒就是怕冷，对，是吧？风热还好，对，这个风寒呢，就是他可能不怎么出汗，那风热似乎就多汗。对，是的，汗出多。再从这个痰呢，还有这个舌质啊、舌苔，对，怎么对比？舌质的就是舌质，如果是白的，那就是寒的；寒的。舌质红的，那就是热的。那么舌苔浮在上面那一层，如果是黄的，那是热的；白的也是寒的，很好区别的。其实我明白了，就是最简单的，我们作为家长可以判断颜色嘛。对，一般偏黄偏红，那就是风热咳嗽；如果是偏白的话，那就是风寒咳嗽。对。但说实话，我作为一个妈妈，我觉得最经常听到的还是这个风寒咳嗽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听说您今天也给我们带来一些法宝，是吗？风寒的咳嗽，我们其实在家里可以先食疗一下，如果症状不重的话，很常见的我们就是说，弄一点那个葱白，然后生姜，这样煮点水给孩子发散一下。当然里面要加一点蜂蜜呀，和那个就是萝卜，因为蜂蜜它是有润肺的作用，萝卜有生津的作用，葱白它有发散解表散寒的一个作用。把这样的东西煮着，有雾气的时候让孩子熏一下，慢慢的变凉了之后，你让孩子喝，这个是它是有很好的治疗这种风寒咳嗽的作用的。您的意思就是这个通过食疗先预判一下，是吧？比方说这个蜂蜜、葱白、白萝卜，咱们是怎么来？是煎煮啊，还是做成菜呀？还是我冲泡一下就可以了呢？这样的一般的我们就说萝卜你可以切成小条啊，然后葱白带根须的，我一般跟家长说，你就说你们带根须不要把它根去掉，然后就是把它洗干净，然后再加上就是先煮，不要煮很久，开了就可以，然后开了之后你再把蜂蜜倒一点蜂蜜进去，蜂蜜是不可以常温高温煮久的，这个时候水温就是如果有雾气的时候，让孩子这种熏一下这种鼻腔、口腔，然后冷就慢慢晾冷了之后，让孩子一次少喝点，然后频繁的喝，是可以起到很好的治疗风寒咳嗽这个作用的。那白萝卜和葱白要吃进去吗？这个孩子能吃就吃，不能吃。一般葱白他肯定孩子不愿意吃的，这可以不吃的。主要是里面汁子。好，那刚才我们提到了这个比较合适的食疗方案。好，那除了食疗之外，我们升级一下，还有其他的类型的方法来应对这种风寒咳嗽吗？我们这个在我们医院的有一个就是那个运贝的个包，我今天也带过来了。运贝包是什么东西啊？就是几个药，你像都是苏子啊、白芥子呀、止咳化痰的，还有莱菔子，都是止咳化痰的。然后香附是一个行气的，然后细辛是个温肺的、解表的，川芎是一个活血化瘀的。在我们医院里面呢，我们就把这些药，这都是全部放到一起，放到微波炉的一个盒子里，然后加差不多是半斤左右的盐，再用适量的醋。这个醋什么原则？就把这个药泡得润一点。就是不是这么干燥了，是软一点，软一点，不要弄出很多水的那种，那就等会儿包就不好包了，就稍微润一点，然后把它拌匀，拌匀之后就放在微波炉里转几分钟，然后我们拿出来再拌，然后再拌匀，拌匀之后我们因为医院里面是很多孩子嘛，就不好用那种布包循环用就不干净嘛，我们就用这种一次性的单子，就是一次性治疗巾。然后把这所有的这种东西就已经假设它已经弄好了啊。那像这个单子的话是需要透气的吗？不需要，它这个不需要的，它只要那个药的性味能过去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在家里的话没有这样子医院专用这个单子的话，像是普通的纯棉的衣服、旧衣服可以吗？可以啊，那是比这个还好一些。这是在医院没有那么多那个旧衣服了，在家里孩子穿剩的那种，只要是棉的，不那么有大孔的这种布料，你把那个就是在家里，你还可以用家里锅炒都可以。微波炉你觉得不方便，用锅子炒最简单，像炒花生啊、炒瓜子一样的。炒好之后，你就把它包在一个袋子里面，然后隔着孩子的衣服，从孩子的这种背部，从他大椎这样逐渐的沿着脊椎朝下这样的，就像熨衣服
服一样，难怪叫孕背包。对，就是两边熨一熨，这两边熨一熨。你像我们在医院里是可以听得到哪个部位的痰最多，对，那我就在那个部位给它多熨一会儿，是左边还是右边，还是上边还是下边，我就针对不同的部位，你们在家不能评判，你就沿着脊椎的两侧，然后脊椎的中间，就是肺的部位，整个循行的部位给它多熨一下，然后这个温度慢慢的摸得合适了，没那么烫了，就把可以挨着孩子的皮肤熨，这种效果是最好。但是刚开始烫的时候就不要，就是不要烫的，温热的就好。对，温热就好。如果说我们一般这个药包用完了之后，我们也别浪费了，那个药渣子你煮点水给孩子泡泡脚。我们在包括在病房里和我们在家里自己用，效果都很好的。就是那些药渣子还可以拿来泡脚，当煮点水，煮点水，把那个水再给孩子泡脚。其实这个药真不贵，就10来块钱，但是整个一个治疗的就是过程稍微麻烦一点，但效果真的很好的。那我再多一句，像这样的孕背包的话，我们一天大概孕个几次？一般就是早一次晚一次就可以。早一次晚一次。早一次晚一次可以了。在医院不方便，我们一般是1次的。那我们每次大概多长时间呢？就是等它凉了，不超过30分钟，一般的20分钟左右吧。久了之后，你怕衣服宣久了，孩子受凉了嘛。也是。但一般不会，一般它是有温度的，还好。所以一般20分钟左右，时间不要太久了，太久了孩子久了也不舒服，就是这样的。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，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。本节目由早晚2包锦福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福康颗粒特约播出。今天我们请到专家是来自于湖北省中医院儿科主任张显荣教授，来给我们讲讲关于小儿咳嗽的那些事儿。那刚才我们提到的是风寒咳嗽，那如果是风热咳嗽，我们又该怎么办呢？你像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风热咳嗽，就是一个桑须饮，它里面就包括桑叶呀、菊花呀，然后包括薄荷呀、芦根呐、桔梗呐、甘草啊，它这个都有一个宣肺解表、一个清热的一个作用的。你像很多就是我们在家里，你还可以用点那个菊花泡泡茶，有时候菊花茶它都有针对风热咳嗽都管用的。对。那么食疗我们刚才除开梨，里面应该加一个川贝，止咳的作用。所以说就离不了川贝的，孩子可以不吃，但是这个汤汁的作用就升起来了，止咳化痰的作用就升起来了。我看好像带川字都好，川芎呢就对风寒，川贝呢就对风热，是这么回事吗？对，川芎是活血化瘀的，对，是。那么还有你像那个可以在梨里面，你还可以加点玉竹啊、麦冬啊，它这个都是针对风热型效果都比较好的。刚才我记得刚开始的时候，您提到说这个风热咳嗽它会有痰，对，而且这个痰的颜色呢是偏重的，偏黄偏红的。对。但你想哈，小孩子咳嗽如果有痰，他根本就不会吐痰，你怎么教他都不会。那这个时候有痰了怎么办呢？有痰呢，我们就是止咳化痰，促进痰液的一个排出，包括我们中药的很多一些3子养心汤，就包括苏子、白芥子、莱菔子，它都有一些止咳化痰的一个作用。然后我们还可以从这种外治家里面可以做到的这个推拿的，跟大家介绍几个。对，跟大家介绍一下。然后常见的一个穴位就是叫痰中穴，就是双乳头连线的正中间，非常好取。就是一个孩子的双乳头连线的正中间，那个部位你跟他多按揉，它是可以起到很好的一个化痰的一个作用的。就只要按揉那个地方就可以了。对，按揉一个作用。就是两乳的正中间的这个位置，就是膻中穴。是的，对。那这个穴位平常对于小朋友在按揉的时候有什么样的一些讲究吗？跟我们自己按自己肯定是不太一样的吧？一般呢，就是力度稍微轻一点，轻一点。如果说你时间久，可以用一点这种润滑的，就是那种我们叫芥子，你可以用点家里的最常见的就是一点香香啊就可以。你免得香香都可以。对啊，你免得按久了皮肤受损了嘛，皮肤不舒服了。还有就是我们手上的一个很常见的就是一个八卦，就是叫八卦。就是打圈吗？打圈。怎么个打圈法呢？我们八卦其实我们先要找到我们的这个就是这个手指的正中心，正中心也叫内劳宫，很简单，这个有个窝窝的这个地方。那么这个内劳宫和指根的这个2/3处，2/3处，对，2/3处画一个圆，这个圆上面它均匀的分布的有8个穴，就叫八卦嘛，所以就是这样来的。那么
这个时候我们就说孩子的我这个转，这就刚才主持人说的打圈儿。如果顺时针的打圈儿，它是有宽胸散结、止咳化痰的一个作用。如果逆时针的话，逆着画，逆着的话，它就是有这种消食积的。你像有的孩子脾胃不好啊，积食了，或者积食导致的咳嗽，那我们就逆着画。这就是又是一种咳嗽了。哎，对，但我们一般风热，我们刚才说为了止咳化痰，我们就顺着风热顺着。哎，对。那我怎么打圈呢？用什么指头来打圈呢？无所谓，大多数我们都是医生拿着孩子的左手，我们用我们的右手的拇指，因为拇指打圈是比较接触的面比较宽一点，孩子比较舒适。所有这种按摩久了之后，一定要有一点介质，就避免伤到孩子的皮肤，就是避免润滑油啊、护手霜啊，对呀，就孩子的霜之类。霜啊或者水之类的都可以的，油之类的。这种方法确实也是很简单的哈。对，就是直接你找到孩子的手，就感觉就是抓住了这个治病的命门一样哈。抓住了幸福的命门。是的，所以呢，这种方法主要是针对于风热型的咳嗽。对，我依稀记得之前你还提到另外一种咳嗽叫做风燥咳嗽。对，另外呢，我们再跟大家就是说一下风燥的咳嗽。燥咳的话，一般的话多半是在秋冬季啦，跟我们目前的这个季节是比较吻合的。那么一般的就是燥咳，它根据中秋，一般中秋之前我们是温燥，中秋之后是凉燥。那这个季节可能多半孩子都是属于一个凉燥的咳嗽。所以这个风燥咳嗽它是跟干燥有关。对，因此秋冬季节就极易发作，是这样理解吗？是这样的，这就是我们人与大自然的是一个和谐体是有关系的。所以一般的秋冬季节，因为外界的空气比较干燥嘛，那么孩子发的咳嗽它都是干咳、少痰，伴随的还有喉咙痒啊，或者鼻子干呐。有的孩子老在挖鼻子，其实他是鼻子干呐，他才挖鼻子呀。这种还挺常见的。大便也很干结，对吧？然后这孩子时不时的想喝点水，这个都是燥咳的一种表现。那针对于这种风燥咳嗽，我们有什么样的治疗方案吗？我们燥咳的话，我们还是有很好的，尤其是秋冬季节有很好的一些食疗方。这个我们还是，其实包括我们说是代茶饮，包括麦冬啊，然后芦根呐，这个都有润肺的，就是要它滋润它。我们肺它是一个焦脏，它是喜润的一个脏腑，所以像秋冬季节如果开空调是应该用点加湿器的，就润一下我们的肺。那么再加点金银花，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它是可以起到一个燥咳的一个代茶饮的一个作用。那么还有可以熬一点粥给孩子吃。什么粥呢？你像那个银耳粥啊，银耳粥里面一般你放点枸杞，枸杞也是有滋阴的一个作用。少放一点冰糖。其实这是老百姓经常吃的一个这个银耳粥，它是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一个作用。另外我们还可以叫百合金米粥。百合大家知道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的润肺的一个食材。其余所谓的金米，常见就是东北大米，就是那种胆粗的，它是有个润肺的一个作用。所以煮粥的时候，你可以丢点百合，丢点金米，其几种食材你可以随意搭配，没有那么讲究的，只要是银耳啊、枸杞呀、麦冬啊、百合呀。我经常跟家长说，你手上有什么，你把它里面丢几样都可以，没有那么多特别的，一定说谁跟谁一定要在一起的。这3种不同类型的，像风寒、风热，还有风燥型的咳嗽，在这个时节的话，哪一种咳嗽可能会更多见一些呢？我们这个季节肯定更多的是一个燥的咳嗽。你像，所以说我们刚才除开了一些粥之外，平时在我们这个武汉来讲，最好的一个宝贝那就是藕啊。对，藕它是一个生津止咳的一个很好的一个食材。还有那个荸荠，荸荠一个补剂，对，老百姓叫补剂，也叫马蹄。对，还有那个甘蔗，这些榨汁子对孩子这种咳嗽润燥都有很好的一个作用。还有杏仁儿、核桃仁儿、松子仁，它只要带那种仁之类的，它一般都是就是含有油脂嘛，它可以润的一个作用。对，所以对我们这种燥的这种感觉都会好一些。多吃点刚才所提到的，像这个荸荠啊、藕啊，还有这个梨仁啊、银耳啊，都是不错的选择啊，是吧？是的。但您刚才所提到前面在风热咳嗽方向上所提供的这些按穴位的方法，那在这个时候用它也可以吗？
大周也可以。你像我们刚才说的，就是那个顺八卦，对，它有宽胸散结、止咳化痰的，也是可以的。这个在穴位上它是没有那么明显，一定在热和燥上也没有那么明显的一个界限的。那其实到了这个季节啊，我发现很多的家长啊，特别喜欢给孩子泡脚，没病的时候预防一下。那这样做能不能预防这种类型的咳嗽呢？是可以的。一般秋冬季节它都是偏凉的，我们阳气是内敛，那么孩子相对是个阳气是个不足的一个状态，所以这种我们用一些药物的泡脚，或者就是普通的家里的水泡脚，对孩子还是可以促进孩子一个阳气的一个温养的一个作用，是可以起到一个预防这种外感。如果有症状，它也可以起到一个散寒的一个作用的。是的，对于小朋友来说，可能他咳嗽不是咳个1天2天就能自愈，他可能会咳比较长的时间。所以针对于这样的一种治疗，我们感觉好像中医在这个上面有很丰富的经验，所以通过这样的方式来改善孩子的体质，来让他调理得更加健康，应该是在这个冬季，尤其是冬春交际比较合适的方法。我们也再次感谢今天张主任来到饮食养生会给我们带来的重要科普，谢谢。谢谢您，谢谢主持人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胖胖，进入到今天的金龙鱼1:1:1健康厨房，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。您现在收看到的是饮食养生会金龙鱼1:1:1健康厨房，我是胖胖。那这边依然是我们的好朋友袁大厨，袁大厨你好。你说这天儿啊越来越冷啊，我们吃的食材呢好像有一点点局限了，可能没有夏天瓜果蔬菜那么多，但是冬天有一个特产或者特别多的就是萝卜白菜。萝卜白菜。其实萝卜白菜冬天吃的时候其实特别好，因为这医生就说了嘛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萝卜号称土人参啊，土人参。你可以把它炖着吃，把它烧着吃。我不想炖了，天天都是萝卜炖羊肉。咱今天萝卜烧羊肉。咱今天就把它做成汤。做汤？做什么汤？萝卜羊肉汤。用鸡蛋来配它。这也算是一个创新啊！对，看看到底应该怎么操作。现在把鸡蛋打到碗里。其实天冷就爱喝热汤，对吧？喝下去整个胃都暖了。打鸡蛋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打匀。鸡蛋打匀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，这萝卜丝是刚切好的。你需要处理吗？需要什么？焯水放盐。对。好。焯个水。因为萝卜里面本身含有一点点那个辛辣的那个萝卜味儿，把它飞个水啊，能够把那个辛辣味儿去除。就是我们俗话说的，萝卜有一个萝卜臭味儿，把那个味儿给它去掉。对。萝卜丝儿焯水，而且秋冬季节本来空气也干燥。我们的肺部呢也很娇嫩，经常受到伤害。吃点萝卜对我们肺的养护也是有一定好处的。对。焯过水的萝卜捞起来备用，在锅里边倒入金龙鱼1:1:1黄金比例调和油。以前没有现在这么物产这么丰富啊。以前做高汤或者做浓汤，一般的用鸡蛋。用鸡蛋来做高汤，因为鸡蛋熬出来的汤啊，它比较浓，比较香。鸡蛋要把它煎黄啊。喂，你煎出来的鸡蛋是比我们好看一些，你看，整个鸡蛋很抛，看起来就像胖胖。我自己煎出来的鸡蛋看起来就像袁大师。火候的原因。多操作就好。好，鸡蛋是不是煎好啦？对。我们再加入开水，把它一冲，大火把它一煮，要熬制。它那个煎过的鸡蛋呢，它比较香。需要盖上盖子焖一下吗？需要。盖上盖子焖上3分钟。3分钟就可以喽。金龙鱼1:1:1黄金比例调和油，营养师联合推荐。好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看看我们这鸡蛋汤怎么样啦？哇，一打开盖
菜子，这个香气四溢，而且汤的颜色非常好看。你看，鸡蛋变成了那种金黄色，汤是奶白奶白的，好香啊！好，把焯过的萝卜丝放进去，放入萝卜丝儿。我们现在开始调味儿，放入盐，放盐就可以了。其他的都不需要，葱这些都不要吗？葱要，待会儿我们再稍微稍微撒一点点就可以啦。出锅，颜色漂亮，漂亮，就这味儿，就这色儿。你看整个颜色啊，就是那种鸡蛋的黄色，还有油的那种颜色，全部融在一起了，看起来就特别特别的有食欲，对不对？对。里面又有了萝卜，又有了我们优质蛋白，所以您在家做这样一道快手汤，其实我觉得对于您的家人和您自己都是非常有好处的，因为吃了就会觉得暖暖的，很贴心。感谢袁大厨，也感谢电视机前的您。我们明天的饮食养生会健康厨房不见不散，拜拜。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、全球众多营养专家一致推荐的营养好油金龙鱼1:1:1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早晚2包颈腹汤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颈腹康颗粒特约播出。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在收看节目同时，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。我们再次感谢主任今天坐在饮食养生会，谢谢您带来的权威科普，谢谢。谢谢。好的，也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饮食养生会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，再见。拜拜。